今天呢，有一个粉丝啊，驱车300-400公里来自他的小白犬。这只小狗啊，就是这满月的时候都已经定下来了啊。你看，现在都长这么大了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像它的话，现在是2个月多啊，疫苗的话都已经打完了。你看，这一只耳朵马上就要立起来了啊，脖子脸圆嘟嘟的啊。你看，还吐着舌头卖萌。行吧，不多说了啊。要和它的主人去混合一下。这还有它主人的需要的一些宠物用品啥的，还是蛮疼小狗狗的啊。这个粉丝还是非常靠谱的啊，因为最近河南高温嘛，现在小狗的话不能发客车，发客车的话小狗容易中暑啊，说明这个粉丝还是蛮喜欢小狗的，爱心十足啊。啊，对，这是吧？对，你拿出来让你看一下。哦，行，来。哎呦，太肥了哈！现在得有快4斤了。4斤了啊！哎呦，你看多可爱啊！它这驱虫疫苗都提前了吧？前段时间才打的第3针，这不给你说了吗？打完第3针让你过来来报。哦，长得真可爱。它这个，你看它这个黑色素挺好的，它等到时候。能。你不是当时说的喜欢这种黑色素好的吗？然后它这个毛发到时候会成年之后越来越红。啊，都会配。那到时候我就不用那个打疫苗了，或者是驱虫啥的。回家到时候再给它尽量再补一针，补一针的话，就让这样能对小狗再加强一点嘛。看着长得挺可爱的。它的那个动机都拿来了。对，你不是要的宠物用品在这放着？是在这里是吧？都皮了。皮了。然后这小狗你可以看一下啊，检查一下，然后有没有皮肤病，然后你在拿走之前你可以检查一遍，然后也不拉稀，是不是？你可以看一看啊，精神问题都是没有这问题的。看着挺活泼的。吃了一在这呢。太可爱了，你看看那小屁股儿出来了。对，你特别亲是吧？对。哎呀你。反正到时候就是喂养这一块或者是有啥不懂的，你可以问我。然后这宠物用品，像这沐浴露，到时候你可以搁家给它洗澡。然后狗粮啊，像这一些东西啊，像这就可以掺到狗粮里边给它洗。那行，好嘞。回到家之后1个星期之内不能给它洗澡啊。1个星期是吧？对，1个星期之内不能洗澡。行。到时候有啥不懂的，你可以问我。要我给你拿。